妈，你看我刚买了房子，怎么写的我嫂子的名字？小美，你给我过来。妈，怎么了？这我们家买的房子，凭什么写你的名字？你们家的房子？这明明是我家的房子呀。还你的房子？哪里是你的房子？我刚买的房子，我哥的房子就是我的。赶快把名字改过来，要不然我饶不了你。你们又在这吵什么呢？老大，你怎么不长点心眼啊你？哥，你买房怎么挂他的名字？他给你挂什么名文章了？怎么了？我的公司在他的名下，我的房子在他的名下，我的车子也在他的名下，这有什么不对劲吗？你缺心眼的东西，辛辛苦苦干这么多年，都给别人了。你就是窝囊废，你怕老婆，怕媳妇怎么了？怕媳妇有饭吃。我在外面辛辛苦苦打拼，我媳妇帮我守着家，有什么不好吗？等哪天你们离婚了，你什么都得不到。你连这个都想不到，你真蠢。我们风风雨雨十多年，日子刚刚过好，你就帮着我们离、啊、我把我所有的资产都写到他的名下，是想给他一个名分，他才是这个家的主人。我还没死呢，轮不到他当家做主。妈，结婚以前你和我爸，我和我弟，咱们是一家人，您才是这个家的女主人。现在我结婚了，我和妻子还有孩子，我们是一家人，他才是这个家的女主人啊。您盯在身上清楚就行了。你是我的弟弟，是他的小叔子，是我孩子的叔叔，虽然我们是兄弟，但充其量也就是个亲戚。你别给我找事，如果找事连亲